二是 love， 二是 liver， 二是 amore， 二是 sad 爱。二是 love， 二是 liver， 二是 amore， 二是 sad 二是 love。一起到了爱，爱情的温度是内心的解读，让我们一起来，一起到了爱，爱上二的苦，爱上二的态度。在在在，哦好，现在遇到了一点新情况，哦，你劝劝他，啊，好的好的好的，哎，爸，我去接一鸣了。美竹来了。我知道。行了，别说了啊！来来来来来，走走走走走，妈，你走。妈，妈，你就你，我跟潘拉复婚，你为了一鸣，你也同意吧？哎呀，我同意什么？你们今儿又怎么了？朋友来说要跟潘多拉结婚，你要跟潘多拉复婚，怎么一顷刻之间，这潘多拉这个植物人成了抢手货了？莫愁要跟潘多拉结婚，妈，你可千万别答应他。这我还用你教我吗？我告诉你，你打消要跟潘多拉复婚的念头啊！这，赶紧走。妈，你相信我，我这次是真的。我告诉你，我从来就没相信过你啊！你就别在我们家待着了，你还待着什么？你有什么好果子？我告诉你，来来来，妈，别废话，快赶紧走走。你就答应我，你再也不要来了。我告诉你，永远别再来了。哎呀，你今天这是怎么了？我知道两个孩子是好孩子，但是我认命了，这是命运的安排。我信命。信什么命啊？那是迷信。命运掌握在自己手里。你要再跟着添乱的话，你也滚。别这样，我现在都是你的人了，我听你的，我都听你的。你知道吗？我不能因为我的自私，让两个孩子的青春毁在潘多拉手里。宝贝儿，你怎么了？你说丁小西跟戴维也分了，为什么呀？嗨，他们的猫跟狗打了一架，其实那就是个导火索，本来就是一对作男作女，天生的折磨狂。那你以后准备怎么承受我的折磨？如果你要是体力好的话，一天打我25个小时我都不还手，而且家务全我做。小嘴真甜，就喜欢这样。
看谁呢？我想事儿呢。哦，想什么事儿呢？我在想，我要是穿上婚纱什么样？你就那么想穿婚纱？那肯定是个母老虎啊，也是个穿着婚纱的漂亮的母老虎，可爱的。生气了？武力，认识你这么久，你一直都很二，也很傻，而且一点也不温柔。停！这什么呀？送给你的玫瑰花。这也叫花啊？你别急嘛。但是你是个好姑娘，我注定要臣服在你的石榴裙下。你是在向我求婚吗？你就拿这个呀，你再跪会儿。那你要干嘛？你总得给我个戒指吧？你有戒指你才嫁。你没戒指我怎么嫁呀？那你说的，你不能赖皮啊。我不赖皮。还好有准备。我愿意为你一辈子当牛做马，如果有缘，下辈子我也愿意为你当牛做马。即使以后你步履阑珊，满面皱纹，我也依然爱着你，守着你。武力，嫁给我。怎么，不愿意啊？说你要做我的牛马吗？我现在就嫁给你，嫁！嫁喽！耶！啊！嫁！你好，这是二位店长。这有根头发。哎呦，慢点，慢点。谢谢二位，请慢。好，谢谢。小希，你就看莫愁这样，你也得跟我和好啊。那你的意思就是说，像我这样的完美女人，就得像白菜一样贱卖给你了？不是，这俗话不说吗？这好白菜都让猪拱了，你这次就把我当猪，行不行？有什么事儿说吧。你看你这头发都乱。哎，看你们俩这一身打扮，怎么了？要参加国际大趴啊？不是，这不潘多拉出车祸了吗？我们俩正准备要给他冲冲喜。你们俩不会要结婚吧？哎，莫愁啊，我们不是发过誓要一起结婚的吗？你看武力马上就要结婚了吧？我跟戴维明天也打算领证了。你看看你，要不咱们一起结了得了，你说是不是？啊，对呀，你就抓紧时间啊！不是你想想，咱们三对一起举行婚礼 ，A 一下，来个高端大气上档次的，是不是多好啊？结婚，挺好的，挺好的，让我回去再想想。你们俩慢喝。哎，不对啊。他跟谁结啊？哎呀，你看，我就潘多拉这么一个儿子，现在还成这样了。早知道的话，我当年就把我的卵子冷冻起来啊。现如今跟老莫头还能再生一个，现在完了，什么也不行了。哎，一个医生跟我说了，女人这一辈子只有500多个卵子，太惊讶了，我都没想到，一个月比一个月少。所以你们几个女孩子啊，一定要抓紧时间结婚啊，要不然的话，
卵子一天比一天少了，你到时候想生孩子，生都生不出来了，哭都没眼泪了，明白吗？你妈啥都敢说。爸妈，哎，你们什么时候挑个好日子，我出钱给你们办一个隆重的婚礼。哎呀，寡妇嫁汉，办啥隆重的婚礼呀？哎呀，不办了不办了，大家凑到一块儿吃顿饭就行了。说句话呀！我听你妈的，你妈说不办，我就不办。这没错。哎呦喂，咱爹这才刚领证，又开始怕老婆了。人都说嘛，会撒娇的男人呢，日子才好过。所以，我就听老婆的，老婆是不是？啊，是。你敢不听我的？我告诉你啊，房子是我的。你呀，就是一个一无所有的驴友，你就是我娶来的驴，你就要任我骑，任我啪啪啪啪啪抽。你要是对我不好，我还出远门。你敢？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敢走的话，那我也跟着去。快快快，恭喜恭喜！哎呦，哎呀，董事长，哎呦呦呦，你来了，你来了，太开心了，这。看看你自己幸福，真好，为你高兴。把眼睛闭起来。啊？天哪！哎呦，太漂亮了！我知道你一直喜欢这个戒指，送给你。哎呦，不行不行，这个几十万呢，我可收用不起。你若给我摘下来，我就跟你翻脸。戴好。哎呦，那就谢谢你了。你知道吗？这些日子以来，我真的好谢谢你，带给我好多好多的快乐，而且也改变了我的人生。谢谢你。别说谢谢我呀。人和人这一辈子相识就是缘分，你看咱们俩多大的缘分呢？说实话，其实我现在也想明白了，你说我前半辈子都是为别人活，活到现在儿子孙子都是别人的，现在我也想开了，我现在必须要先为自己活，才能为别人活，这就是一个老年人的新想法。嗯，哎，你怎么样？我能怎么样啊？跟荣飞啊，要不然这样吧，你们俩要不然干脆复婚算了。这么多年我自己一个人都过习惯了，你说要两个人再在一起，还真的需要一段很长的时间来适应。别说没提醒你啊，我们女人老得太快了，很快就人老珠黄了，咱们要趁着人未老珠黄的时候，咱们要抓住黄昏的尾巴，好好的轻松一把。去你的！阿姨，你们说什么呢？没什么，我们就闲聊一下。对了，莫愁，你最近过得好吗？挺好的，谢谢阿姨还想着我。哎，你们俩闲聊啊，我招呼一下客人。去。莫愁啊，阿姨在这里跟你说声对不起，因为以前不了解你，对你有所误会，给你很多难堪，希望你不要介意。再来就是要告诉你，荣浩他真的非常非常的喜欢你，所以我希望你们是不是可以能够赶快有个结局。你看人家何阿姨都嫁了。阿姨别说了，那都是过去的事了，我已经决定我要跟潘多拉结婚，照顾他一辈子。阿姨，别让他们等太久，快过去了啊。嗯，真是个善良的好孩子。对不起大家，我来晚了，不好意思。那我们现在来祝贺莫大哥还有何女士今天领了结婚证了，来举杯同贺。恭喜恭喜恭喜。美珠，哎，随时欢迎你来上班，俏婆婆的大门永远为你开着。
谢谢阿姨。哎，对了，莫愁，这次你可不许跟我抢了。我跟你抢什么了呀？抢潘多拉呀！我都已经把荣浩还给你了，你不好好珍惜，跟我抢潘多拉，我说什么也不会让给你这次。你什么你啊？我要跟潘多拉复婚。美珠，你别说了。莫愁，我知道你是想用这个方法来照顾潘多拉，但是这个方法并不可行，我劝你慎重。莫愁，我站罗汉这边。对，我也同意罗汉的观点。莫愁，罗汉说的对，你不许胡来。行了，你们都别说了，这事就这么定了。行了，我还有话要说呢。今天借着莫叔叔跟何阿姨的喜事呢，我也要宣布一件事，就是我跟我们家王之腾要结婚了。我要说两句啊，我们现在的日子过得很好，我相信未来的日子会过得更美好。这是为什么呢？是因为我，你们都要感谢我，我自创了励志舞，让我们的日子过得这么美好。所以啊，励志舞再来一个，走。二是 love， 二是 liver， 二是 amore， 二是 salon， 二是 love， 二是 liver。你再认真的考虑一下我的请求。不用了，我现在挺好的，我再也不想什么豪门了，我要做回真实的自己，这种感觉很好。那你也用不着跟潘多拉复婚呀。我是带着愧疚的心和潘多拉复婚的，当初怀着你的孩子，在他和莫愁中间插了一脚，耽误了他们的婚姻。结婚后，他也没有因为这些而对我不好，反而是我经常无理取闹。美珠，都是我，这些都是我犯下的错。我现在真想回到以前。潘多拉帮我带大一鸣，我要报答他，还有莫愁，我已经看着他错过了一次机会，我不可能再看着他毁掉下半辈子的幸福。好了，我该说的都已经说了，我要走了。美珠，我现在一个亲人都没了，你再陪我待一会儿吧。潘多拉已经在医院醒过来了，我要回去陪陪他。真的？哎，那我也去。
莫愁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对不起你。没什么可对不起的。阿姨，您就让我照顾潘多拉吧，我愿意照顾她一辈子。阿姨，不，妈，您相信我。我现在想照顾潘多拉，我想弥补我犯下的错。哎呀，这孩子是不是发烧了，净说胡话呀？阿姨，我现在很正常，您就答应我吧，我有能力和财力把潘多拉照顾得很好。你们这些年轻人都想什么呢？放着好好的工作不去干，非跑我们家来伺候一个傻子，一个已经傻了，你就别再跟着犯傻了，去去去，该干嘛干嘛去。有时间多陪陪你的父母吧，看你多幸福。对不起，荣浩，对不起，你的道歉来得太晚了。我已经决定我要照顾潘多拉了。我祝你幸福，你会找到你的幸福。黑的夜，我困在密室房间，累累的线停留在唇边，心里面的痛，痛到了枯萎，无法消散的伤悲，你给我的抚慰，给的安慰，我竟然。你知道莫愁要嫁给潘多拉吗？知道，知道。哎，你还真沉得住气啊！哎，是你的面子重要，还是莫愁一辈子的幸福重要啊？如果我是你的话，我死活都不会让她嫁给潘多拉。你知不知道，如果莫愁嫁给潘多拉意味着是什么吗？如果莫愁嫁给潘多拉，她这一辈子的幸福都毁了。如果你还爱莫愁的话，你还是个男人，就拿出行动出来。要不然我会鄙视你。累累的线停留在唇边，心里面的痛痛彻了心扉，伤心的人太憔悴，失去你的滋味狠狠包围，敲碎我的沉醉，心里面的痛痛到了枯萎，无法消散的伤悲，趁热烫，谢谢妈。咕噜咕噜喝下去，出点汗啊。孩子，妈妈讲一讲我这一辈子的经验给你听好吗？这一辈子，妈妈真的走了很多的冤枉路，兜兜转转，跌跌碰碰，也吃过很多亏。所以我就要告诉你，就是人生只有走出来的美丽，没有等出来的辉煌，尤其是不要因为面子、尊严而去失去了自己最想拥有的爱情。再来就是，一个成熟的人，并不是他累积了多少的财富，而是他能够认清自己的优点和缺点，这才是一个成功的人，知道吗？知道了吗？乖，赶紧把它喝了啊！你是最乖的孩子。我已经想好了，由我来照顾潘多拉最合适不过了。美珠、罗汉、一鸣，他们才是真正的一家三口。我怎么能让美珠去照顾潘多拉，破坏了他们可以有的美好生活呢？啊，我呀，我有你们两个就足够了。武力和王志腾马上就要结婚了，咱们桃八俱乐部剩下的日子也不多了，哎，我们要好好享受这里的美好时光。好了，开始吧。哎，莫愁，有件事我必须要跟你说一下。哎，行了行了，说什么呀？没看到莫愁那么多烦心事儿，别再给他添堵了啊。什么事儿？说。迟早要说。小西跟戴维分手了。
为什么呀？好端端怎么分手了呢？戴维是个好男人，但是我跟他真的不太合适。既然是个好男人，他怎么就不合适了呢？就没有余地了？我跟他能和好，除非他家的狗跟我家的猫可以和平相处。又是这个理由，你都说了不下200次了。我跟你说，我长这么大就没听说过猫跟狗能和平共处的。莫愁，赶紧做做思想工作。小希，其实猫和狗是可以和平相处的。那就等什么时候他的狗跟我的猫和平相处了，我们再在一起吧。好人一生平安，这首歌写得好啊！藤娘，你是好人，祝贺你结束单身的生活，我们哥俩继续单着。是啊，兄弟，修成正果不容易，要好好珍惜啊。嗯，倒是你和丁小希才可惜呢，多好的一对儿啊！小希是个好女孩，我配不上她，分开了更好啊，分开就不会那么累。你也知道，在完美人面前装完美确实挺累的。不过你们要放心，如果有一天我能像他那么完美一样，我继续追他。好，我听你，咱继续来吧。唱什么？是莫愁教会了我什么是完美，就唱他那首《二就是爱》。好，来来。二是烂，二是离本，二是 amore， 二是散了散了散了，二是 love， 二是 liber， 二是 amore， 二是散了散了散了爱。二是 love， 二是 liber， 二是 amore， 二是散了散了散了，二是 love， 二是 liber， 二是 amore， 二是散了散了散了。美珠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想找你有点事儿。别说了，我知道你要说什么。哎，莫愁，莫愁，你一定要答应我，咱们姐妹这么多年情分，我从来没求过你，这次你就答应我好吗？不行，美珠，你现在应该跟罗汉和明明重新组建你们的家庭，不应该再插足潘多拉的生活了。莫愁，你也太小看我了，你以为我金美珠找男人是个男人都行吗？当初我是怀着一鸣，我没有办法才拆散你和潘多拉的。其实这么多年，我心里都一直很愧疚。美珠，过去的事都已经过去了，就不要再提了。对于你是过去了，可是对于我来说，我要报答潘多拉的恩情。他不但给了我和一鸣名分，还帮助我把孩子养大，这对我来说是多大的恩情，你知道吗？我欠他的比你欠他的要多得多。其实我不答应跟罗汉好，还有一个原因，我知道罗汉他不爱我，他之所以来找我是出于对我的愧疚。可是已经过去这么多年，我早已经死心了。我现在只想让一鸣陪在潘多拉旁边，多拉都用他的上半辈子包容我、爱护我，我想用我的下半辈子来报答他。莫愁，你就成全我吧。Thank you.
哎呀，我说闺女啊，你迟到了。好，咱婚礼继续进行。王志腾，你爱武力吗？爱。武力，你爱王志腾吗？爱。好了，交换戒指，拥抱。我也没主持过婚礼啊，就这样简单，嘎不灵脆。好，开始吧。难怪人家都说，婚礼对于当事人来说只是甜蜜，对于参加婚礼的人来说却是影响深远的。相爱的人受到传染，会一对对地加速结婚的步伐。我心里虽然很空洞，但我还是真心地祝福我的好姐妹，希望天下所有的女人都快快找到自己的如意郎君。莫愁，你还好吗？你的脸色很难看，是不是因为照顾潘多拉很辛苦啊？莫愁，只要你愿意，我愿意为你负担起照顾潘多拉的责任。小翠，我真是没想到啊，在我眼里你一直是那样强势，今天也会这么感动呢。知道是为什么吗？我想是宽容啊。宽容的力量很大，它能够改变世界。应该说是莫愁的宽容改变了我们，是孩子改变了我们。老莫头，我想问一下，咱们两个的婚礼你是怎么设计的？我听你的。我想到西藏去，我想在那个雪山脚下，在离太阳最近的地方举办我们的婚礼。到时候我给你采一朵冰山雪莲送给你。耶！明明，要听莫愁妈妈的话，好好读书，听见了吗？听见了。莫愁，这个家就交给你了，明明也交给你了。妈，你就放心吧，照顾好我爸。祝你幸福。走了。依依不舍，是不是后悔了？后悔了，现在回去还来得及。我才不后悔，我好不容易替自己做一回主，我要跟你去周游世界。错了，错了。我们不是周游世界，不是周游世界。咱哪有那么多钱？咱们是穷游世界，就这一路打着工，去到离太阳最近的地方，我跟你去举行婚礼。愿意。你说什么？我愿意。是啊，因为我的爸爸妈妈在天上，只有飞得高了，才能把我要说的话告诉你。是爷爷奶奶吧？是爷爷奶奶。你想他们吗？不想，我跟他们又不熟。你是跟他们不熟悉，
他们也没疼过你，但是他们是我的爸爸妈妈，他们疼过我，爱过我。我也会爱你的。你为什么要爱我呀？因为你也爱过我，你死了以后，我也给你放风筝。臭小子，好。昨晚还好吧？睡得很好，我刚喂他吃过早饭，挺好。好，那你去上班吧，剩下的交给我，我们一起努力，加油！让我们的小火车继续开动起来吧！呜。二是 love， 二是 liver， 二是 amore， 二是 salon， 二是 love， 二是 liver， 二是 amore， 二是 salon。
祝福你们，真心的祝福你们。爱了就爱了，一切是那么简单，散了。